往前行驶。检测正常，可以启动。第一次检查这个设备，感觉挺高、挺危险的。现在检查多了也就习惯了。我们高铁无小事，我们高铁的平稳运行离不开我们一代铁路人及其我们新一代铁路人。这个检查都是工作是很细的，每一个连接点、每一个焊缝有没有断裂或者说锈蚀，影响它的承重能力。每一颗螺丝、每一颗铆钉，那必须要检查到位。我上了27点班了，居然节假日、过年春节，大多数时间回不了家，都在坚持在这个工作岗位。但是我觉得无怨无悔的，因为我这一块，我的付出，我的坚守，给千千万万的旅客带来了方便，带来了便捷，